心上，山歌短呀山歌长呀，山歌轻呀轻不得大门墙，富贵人家来个野姑娘，从头到脚一概不相当呀，不呀不相当，富贵人家有的是大厅堂哟，花天酒地度呀度时光哟，好比是神仙住在天堂里呀，乡村姑娘怪不得也迷。一会儿你唱得好，我就会把我手中的绣球送给你们。绣球，你敢懂了？来了啊，你来，来。家的要谁来，敲灭了泪，心照耀了不平是泪，山挂有花走胸膛泪，有尽世界是在哪，好比探头一山是我八青罗，八青罗只因那年长大水，山过那个色短九条火，山过那个色短九条火呀，九条火，火啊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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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啊！不然他会吃掉的。放在前面。他要探探落来，可以探探落来。探落，探落，探落来哈。没有，哎，这保险吗？保险，准备探落。慢慢跳，慢慢跳。这镜头是最好的啊，最美的。快，走开！哎，欧阳这里，哎，欧阳这里。他没拿出来。行。哎呀！哈哈哈！他想吃，但是吃不了。哎呦！哦，我这里，芽菜嘞，哇，等下煮来吃个喂，要芽菜喽，这是青菜吧？今天，李大哥收获怎么样呢？今天，没错没错，不错啊，这么加快了，带来好运了。好了，我的朋友们，来点掌声，感谢一下我们的李大哥，谢谢。谢谢。心他不见他的过泪，心里不见梨花开，心落不见落故乡泪，春菜也生活说什么不妄想哟，现在分明在呀在听他。
汤哟。拉开那喉咙，把那歌来唱呀，莫非有人爱上了野花香哟。祖传有名望，办起来尊享唐明皇。唐明皇呀，胡子长，你春风吃白嘴上光，一点不像唐明皇，做一个太监倒相当。准备好的话，赶快伸出双手，挥舞起来了。